开始感冒，然后咳嗽，一直到回家都半个月了，在那里也是咳了10来天这样子。前几天的话一直是打那个吊瓶针啊，打了4个晚上，也是医生叫我打4天的。然后前2天的话，他就说可以不用打了，就开了2天的药给我回来。前几天打针的话，我感觉还可以吧，基本上很少咳。这2天不打了之后，我不知道为什么，是不是反弹的效果，还是我吃错了什么，就是喉咙开始又干又痒，就是老想咳，喉咙里面有一股气总想咳上来。晚上的话就会更厉害一点，白天的话只是干咳几声啊，晚上的话可能我是开那个空调比较干燥啊，喉咙更干总想咳，然后的话就要不停的喝水和那个热水就好一点点。该打的针也打了4天针也不少了是吧？每天的晚上去吊那个2瓶那个盐水，我感觉就是那种消炎的我不知道那个吊的是什么那个药啊，反正每天晚上吊2瓶，然后每天晚上是110块钱，4天的话就是400多500块钱花了钱也就算了，但是效果不怎么样，好像这2天好像又反弹了。我也好担心了，因为咳的时间太长了，将近1个月。我一直认为咳嗽感冒就是个小毛病，但是不知道年龄是不是大了，现在被这个小毛病折腾的不得了啊！总是没办法去克服它。以前年轻的时候这种感冒咳嗽我完全不当一回事，现在老了感觉一点小毛病真的都不得不去重视它，都到了打针的这个地步了。以前的话我是不会去打针的，最多就是拿药1、2天就好了，以前身体好得很啊。这一瓶是不是很漂亮？给大家看一下这一瓶的话不是1瓶，是半瓶多，因为的话我分了一半给我婆婆，本来的话是1瓶的这是个蜂蜜这个是土蜂蜜不是在街边买的，也不是在网上买的，而是在我们本地买的因为的话在网上或者是哪里买，我感觉很难买得到正宗的蜂蜜，你看见没有？因为的话我看见那个超市里面的那些蜂蜜它都是结晶的，但是的话它这个蜂蜜的话它完全就像液体一样，然后的话这个颜色特别的漂亮这个蜂蜜的话是我婆婆是我婆婆跟4楼的一个老奶奶，也就是我婆婆的一个很好的这个好友买的，就是4楼的那个老奶奶的话，她儿子在那个水电站工作的，在山里面她包了几10亩的那个山这个蜂蜜的话就是在山里面找到的，不是人为喂养的，也就是它就是纯天然纯野生的蜂蜜，所以说的话它这个蜂蜜的话是特别的贵就这么1瓶应该有1斤还是1斤多吧，好像是150还是130就是装满1瓶，好像我们婆婆给了她150块钱我感觉这150块钱只要它是真的，我感觉也不贵但是的话这个钱不是我给的，是我婆婆给的然后她就分了我这么多，她说她自己留一点点就够了，分了我大半多吧，看因为我咳嗽，我听说喝这个蜂蜜水可能会好一点点，所以说的话我婆婆就给我弄了这个蜂蜜水，我还没有闻过这个味道，我闻一下我说不出这个味道，但是很浓的那个蜂蜜的那个味道，跟我以前买的那个超市里面买的完全不一样好像我配那个开水来喝我泡的这个那个野菊花这个泡的这个茶，然后配这个蜂蜜喝，这个盖刚好哇好烫这个保温保的好好我还比较爱喝茶，天气热的话我更喜欢喝那个茶，每天我都会泡一壶茶，然后我要加这个蜂蜜下去，感觉味道还可以，倒一点点，太贵了不能多喝
太贵了，倒一点点有那个味道就行了。Hello， 你睡醒啦是吗？我想喝。你想喝等一下啊，妈妈这个是咳嗽的。蜂蜜水，蜂蜜菊花水，这颜色都是黄黄的啊。因为的话，我泡的是那个菊花茶，然后配这个蜂蜜喝，好甜，特别好喝，甜。咋的啦？刚刚睡醒，你想喝呀？想喝，但是妈妈这个是咳嗽的，等一下再另外给你找个杯子来啊。有一股甜甜的味道，甜，也不是很甜，但是有一股甜味。像外面卖的，一般它是喂那个什么，喂那个糖啊。你们买到的可能都不是蜂蜜，是那个糖水。喉咙好舒服呀，喝这口茶下去，喉咙好舒服。希望它有效果吧，因为的话再没有办法，再没有效果的话，我都不知道怎么办了。因为该打的针也打了，该吃的该喝的都喝了，再不行的话就上大医院去了，真的。好了，这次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拜拜。